喂，三轮车的，来啊，倒位伫咧甲我叫啊？这伫咧叫啦，搁倒位伫咧叫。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讲话实在无力气。我地问伊要去倒位，颠倒对我发脾气。三轮车夫听我讲话，我要倒位就倒位。南洋水师罗马巴黎，你敢敢讲无愿意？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讲话实在太容易。三轮不是火车飞机桥，我怎样送你去？三轮车夫正咬冤话，我讲彼边伊直去。若有损失，拢嘛可以，唔通搁再搁甜。喂，拖车的。你是伫咧看啥？无啦，我是伫咧看你生做水还阁高水。不识鬼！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青春十八的年纪，迷人笑容窈窕高水，人拢会喜意你。三轮车夫英俊风度，又个老实有正义，年轻有为强壮体格，标准报道湖南里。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有缘千里来相会。像你这款青春年纪，人拢会思慕你。三轮车夫运气真好，美丽小姐爱着你。有钱啥物拢无稀奇，三轮也会变飞机。